事情就是这样的，我真的不是有意要骗你的，我只是不知道该怎么面对公司那些人，更不敢跟你走在一起。我总觉得有人在背后议论我。我，徐然，你为什么总是这么在意别人的眼光呢？没有人能做到完全不在意吧。我就可以啊。你又不是人。什么？没什么，我是说我现在还做不到像你一样可以活得那么自我，完全不在乎别人的看法。为什么不行呢？其实这对你也不公平啊，因为我的缘故让你也被人议论，所以为了不让谣言越传越远，不让大家真的觉得我们有什么，我们还是保持安全距离。什么安全距离？就是不给别人造谣我们的机会。什么？觉得我们之间有什么吗？总之，只要我们行得正，坐得直，就不需要在乎别人的感受。好了，你以后不许再偷懒。不想上班了，除非你不想干了。今天我先走了，那个明天不许迟到。怎么这么热？有病吧，这么冷的天。我怎么觉得今天你有点不对劲儿啊？怎么突然有空出来请我吃饭啊？实话跟你说吧，我连载的漫画反响还不错，今天编辑特意给我打电话夸了我，而且还给我结了第一期的稿费，所以呢，今天吃喝玩乐都算姐姐，谁让我高兴呢？真的？嗯，我就说，只要我们夏弟一出手，肯定是精品。哎，那也不。